你们是卖哪个牌子？我们是客户需要啥我们找啥，都一样。我们这个是专门做这个。不过这个牌子好像没听过，我感觉。第一次上西安展会。哦。也是第一次这种选题。南方卖的多，南方有量，这边量。现在你不用找了，现在西安这边售后啊、销售都有了，房子都是原装从台湾过来。他现在赚的那个东西都是一个专利。日本的野葱，我们在上海展的野葱，托拉斯，那个不是托拉斯，那个西铁城，他们社长都过来看。